哎，你是不是在找你走失的猫呢？它现在正在一个房子的前头，我给它一点点。你怎么会知道呢？我已经找它，已经找很久了，但都找不到啊！你赶快去找它吧。那真是太棒了，真的太感谢你们了。哇，你真的在这里耶！我终于找到你了。真的太感谢你们了。哎，除了小猫以外，还有其他的伙伴呢？他们都是一些流浪的狗和猫哎。他走失了这段小小时间，竟然就这么多只流浪狗和猫出现。饲养它，就请爱护它，不要丢弃它哦。太感谢你们两个了，帮我找到我的猫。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，不要客气，这都是应该的。哈哈哈哈哈哈。